这朗月阁还是没有变，屋子是没变，可人就不一样了。姚夫人的身孕已经快8个月了，还有穆夫人，保胎虽然保得比较辛苦吧，可总算也要临盆了。莲姑娘，天快亮了，咱们快些走。莲姑娘。 再忍忍，忍，还要忍到什么时候？夫人，奴婢刚才回来路上看到莲姑娘了。你说什么？她不是在拜敬宗吗？是啊，可奴婢确实是看到她跟苏南春两个人急匆匆的，像要出去做什么事情。 奴婢还捡到了这个。听说王府最近出了事儿，谁都知道他在王爷面前说得上话。难道公子为此解了他的禁足？这消息，恐怕穆海瑶还不知道。你们说？ 这么恨洛青莲，要是他知道这个消息，会怎么样呢？丫头，别来无恙啊。婢妾倒是无恙，公子却是有恙。 否则，婢妾也不会在这里。看破不说，说破才无毒。公子，哇，这么聪明的丫头，到底是哪个不解风情的，舍得管你这么久？久吗？我倒觉得没有公子演的戏久。 哎呦呦呦呦！父亲，坐吧。早春料峭，这芳芬园中还是很凉。王爷要小心身子。芳芬园再凉，哪凉得过曲梁河的水啊？哎，帮帮他们总是好的，是吧，老三？你把青莲带过来，难道不是为了那个收缴欠银的事儿？ 什么都瞒不过父亲，儿子自然是心疼曲梁河的难民，但是父亲，你也知道儿子的斤两，我只担心不但帮不上忙，还会误事呢。青莲，你认为老三能办得好吗？奴婢觉得能办好。为什么？因为。 公子是王爷的儿子，这个差事可大可小，公子若是办不好，岂不得罪整个曲梁？王爷是公子的父亲，不会让他落到如此境地的，所以奴婢觉得公子能办好。你这个性子啊，像极了福儿，聪明里带着刁钻，这抖机灵都不让人讨厌。
两位小公子，王爷在谈事儿，小声点儿，咱们小声点吧。来来来，你怎么不去啊？接着，我力气小，抢不过他们。哦，不可以，不行，不行，不行啊！贺家的子孙没有怕的，去跟他们抢去。哎呦，这个子慢点。太高了，来来来来，传过来，来来来，来过来过来，哎，接着给我，青莲，老三对你怎么样？来，你这边那边呢？好极了，好嘞，好极了。那我怎么听说他把你禁足足足禁了五个月？这也就好啊。谁说禁足就是不好啊？奴婢在这五个月里学到的东西，怕是比五年还要多。好，好，这好啊，从来就不是只有一种。那难道老三对你这样子，本王对自己的儿子，难道就不是这样了吗？父亲期待的心，儿子不敢辜负，儿子一定尽全力收缴欠银，为取粮的难民谋福，为父亲分忧。公子叫陛下来求王爷改变心意，怎么自己却先变了？警方嬷嬷专门教过你父亲的脾气秉性，这次呢，父亲让我收缴欠银，你可猜得到其用意？我也猜不出，但总觉得另有深意。好，从来都不是只有一种，不是只有一种。公子是觉得这差事未必是坏事。我就希望我没有赌错，嫌公子已经露了馅儿，做不成了。要是再得罪了官员，这下我可真成孤军了。公子，昨夜雨那么大，花瓣倒落满地，可树上依旧是繁花似锦，剩下的才是公子所需要的。你是在鼓励我？婢妾刚才说，相信公子能办成，虽说也是说服王爷的话，却也未必不是实话。是谁总说我薄情啊？怎么突然就变了？因为公子心中装着百姓，公子心里有装着百姓的气魄，就永远做不成孤军。你说什么？奴婢说，有人看见莲姑娘被放出来了。怎么可能？才五个月。我们夫人也是这么说的。行了，你回去告诉你夫人，让她好好安胎。我会问清楚的。是，那奴婢就先告退了。夫人，走，陪我出去。夫人，你走慢一些，千万别动了胎气啊！公子心里满满都是那个人，哪还有这个孩子？夫人，你千万别多虑，公子的大爷还得养丈母家，怎么可能不把您放心上呢？你说什么？你的意思是，公子喜欢我是因为穆家？奴婢不是这个意思，公子喜欢的当然是夫人，公子就只喜欢夫人。
人怎么了？夫人摔倒了。快快叫人！夫人，夫人，夫人小心，那边，夫人，夫人站住。玉，你干什么？都是我的人了，还扭捏什么呀？谁是你的人？就喜欢你嘴硬的样子。好啊，我要去办公差了，这几天别乱跑啊，乖乖的在临危区等我啊。乖乖的等我。就警方嬷嬷专门教过你父亲的脾气秉性，这次呢父亲让我去治水，你可猜得到奇遇？他对我寄予厚望，我却无能为力。警方嬷嬷，你可否告诉我，王爷究竟在想什么？小姐，姚夫人派人来了。婢妾给姚夫人请安。你生了，是何时？是啊。来，看看我的孩子，漂亮吗？他怎么了？啊？都是拜你所赐。你在找什么？找他吗？开门，开门，放我出去！开门，你们放我出去！小人徐良川见过夫人。大白天干嘛把门关上？回夫人的话，我家主子身子不适，怕见风。难道姚夫人摔跤是真的？夫人问话，你难道听不见吗？小的不敢，只是小的刚外出半差回来，实在是不清楚。下来的比谁都快。要不等小的问清楚了，再来回夫人。不必了，我自己问就可以了。把门打开。夫人，怕是瞒不住了。谁说要瞒了？只是不想看到他们那些幸灾乐祸的样子，去打发了他们。就说我吃了药睡了。是。大胆，夫人的命令都不听，这么左拦右拦，难道是孩子出了什么问题不成？李乾墨他来做什么？张医官确实吩咐过夫人，最近身子受凉不能见风，怕孩子受这影响，
这万一出了什么事儿，谁也担待不起啊。莫妹妹，陛下真的看到姚夫人摔跤了吗？这么大的事儿，妾身怎么敢乱说？听说姚姐姐都见红了，妾身还听说姚姐姐之所以摔跤，是因为踩了洛青莲的步摇。莲姑娘，妾身听到这个消息真是害怕极了。妾身跟姚姐姐先后怀有身孕，日子也差不多，一直想着同时诞下灵儿。妾身自己怀胎艰难，便知道怀胎十月的苦楚。要是姚姐姐万一……妾身可着实为他伤心难过。行了，不要再说了，人都还没有见到，别说不吉利的话。薛良春，你还不开门？夫人，你要我自己动手吗？这朗月阁今天是烧什么香了？不仅夫人大驾光临，连这几个月不出门的莫妹妹也跟着来了。莫妹妹说，姚妹妹摔了一跤，公子不在，我这个做姐姐的没有不过问的理由。我在自家门前摔了一跤，这莫妹妹消息倒是灵通的呀。听你这么说，果然是真的。那么大的事情，干嘛瞒得死死的？你怎么样，动了胎气没有？要是真动了胎气，妾身哪有这个闲工夫在这儿聊天？妾身这肚子里啊，怀的是贺家的孩子，自有上天的眷顾。就算真有人想加害，也没这么容易，你说是吧，莫妹妹？